歌手萧阳写歌曲《爱情独立日》，录制北京某节目，节目中萧阳劲歌热舞，为歌迷们带来了精彩的一幕。这首歌脍炙人口，被大家所熟悉，传遍大街小巷，点滴之间流露着一种欢快的节奏感。如此走心的歌曲，相信每一位歌迷都有着同样的感觉。《爱情独立日》是一首白领小资都市风格的歌曲，聆听《爱情独立日》会让人有种感受到一种快乐，让长期压抑在大都市的白领小资群体释放压力。简单易懂，朗朗上口的歌词，辅以优美的旋律，再加上萧阳不俗的唱功，将这首歌完美演绎，一首欢快的歌曲应运而生。爱情独立日是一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律动感强，它描写了现代都市爱情观，容易引发大家共鸣，不仅能够让人减压，也能够让人感觉到情侣之间的浪漫，敞开心怀去放飞，找寻一点属于自己的时间，让恋人们能够守护自己的爱情，不离不弃。聆听萧阳这首《爱情独立日》。